养花仙子，虽然股本哈只有5.3亿，小公司，可是这个公司也是29年没有亏损过，稳稳的赚，对，也是稳稳的赚，所以基本上它也属于一个防疫概念股。中股票是属于攻击性的股票，所以下礼拜应该这个今天礼拜四哈，这个召开的记者会卖了4700张，讲解这个汉华的部分，那我们这版可能要礼拜就会开高。底打完之后呢，同时啊也突破了颈线，那么开始呢做拉回，拉回测试支撑之后，如果随着第三季的季报，那么这家的公司就有机会了。不过懂技术线型，应该最后 N 字形回撤变成漂亮的买点，那未来预估应该还有机会。请锁定富裕向前冲，一起来当大富翁。